在韩国炫一顿炸鸡界的天花板要花多少钱呢？阿牛，韩国最近天天下大雨，那露露可要开着空调吃外卖了。今天点的 BHC 家的经典套餐，这些花了3万，主食就来炫个白象大辣椒的咸蛋黄火鸡面。正好露露来测评一下，有咸蛋黄和辣椒酱双重酱包，这搭配也太迷糊了。今天是咸蛋黄火鸡面和韩国炸鸡白月光 HBC， BHC。先尝一口芝士粉鸡腿。鸡腿的脆皮都裹满了浓厚的芝士粉，咸甜党一定很爱，汁水可丰富，外面的炸鸡粉特别浓郁。这还是露露第一次吃咸蛋黄口味的火鸡面呢，韩国的火鸡面只有辣辣辣，口味太单调，今天来尝尝咸蛋黄味的火鸡面。还多了一层咸蛋黄的口感，这个口感好特别，是沙沙糯糯的，真的嘎嘎好吃，停不下来。白象大辣椒的这个辣酱也很不错，和韩式的那种辣椒有特别明显的差异，就很上头，吃到嘴里不是那种直戳脑门的辣味儿，而且我感觉这芝士粉好配这个火鸡面的味道。不愧是秘制辣椒酱，和韩式的炸鸡还挺配，这就是更适合中国宝宝的火鸡面。芝士球，脆球裹满芝士粉，一点都不油，还能一口爆浆。我喜欢吃炸鸡，还是喜欢吃这种带骨的，就缩了的更有味儿。它这个是，哎妈呀，好白！蘸一下酸奶酱。有点稍微酸酸的乳酪味，没吃的时候就觉得，哎，炸鸡能好吃到哪儿去？结果咬下去发现真的不一样。我就喜欢这种酱料满满的感觉。这么好吃的面怎么不多宣传了？还想给我哥留着，没他的份儿了。再不控制，我要全吃了。给我。干啥？我又吃狗剩。今天是成迷的一天，拜拜。